穿雨衣的蜡笔小新，真是超级可爱呀。这是灵动创想的蜡笔小新下雨天系列毛绒挂件。我们先来看小新哈，毛绒做的还是很像的，雨衣不但可以摘下帽子，更可以脱下雨衣哦。再来看左卫门，他的表情真是特别可爱。你是喜欢穿雨衣的左卫门，还是摘下帽子的左卫门呢？这是小白，他的雨衣帽子还留出了耳朵的位置，很搞笑啊。最后来看鳄鱼山先生，他戴上帽子像不像狼外婆啊？眼睛和鼻子都做了凸起的填充，背后的骨刺也做出来了，细节和做工都很棒。这四只小可爱，你更爱谁呢？